先前是我太过自作主张，不理解不认同八卦杂志的理念，在这过程中迷失方向。我有事想跟你说。就在这说吧。能进去吗？下周就要进入雨季了，我们选一个好的日子，正式宣布涂山千花嫁给佐吉斯大人。啊，当然，我们这么做只是为了引出赵云公主。我们？转身就走人，留我一个人在这里。所有的长老都会来找我麻烦，所有的兄弟姐妹他们都会看笑话，所有的人他们都看在眼里。你们开心了吧？满意了吧？这么多年我为你做的那么多事情，难道你心里就没有一丝丝感觉？根本就没有在乎过我的感受。